守着我入梦，你会像我娘亲一样离我而去吗？青儿，今天是人间的元宵节，是万家团圆的好日子。娘亲。 青儿也要变人，变成和娘亲一样的人。娘老了，如果我们家青儿能够修成女儿身，肯定会比娘亲好看娘。娘亲才不老呢，娘亲是世界上最好看的女子。青儿不想修成女儿身，青儿想修成男儿身，这样青儿长大了就可以保护娘亲了。好。 那我等我们家青儿长大，修成男子汉，好好保护娘亲。好端端的怎么打雷了？青儿，娘亲有要紧的事，要离开一段日子。青儿，答应娘亲，你找个日月精华鼎盛的地方，好好修炼，不许偷懒啊、哦。 都没关着，娘亲，你放我出来，我要和娘亲一起玩。青儿，听娘的话，好好去修炼，好好生活。 你醒了？哦，刚才碎碎念的说些什么呢？嗯，我什么话都没说。天亮了，哎呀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！小爷我可不像你这般贪睡。不如，你以后就留在这女娲庙，做我的压寨夫人呗。 哦，你吃的、喝的、穿的，全包在我身上。你腿脚都没长全，尚且算不上成年妖精，还想娶媳妇儿呢？早着吧！哎，我早就可以修人形了，只是修男身可能会费功夫些。你等我个十年，啊，八年，八年。 我一定可以修成一个盖世无双的男子汉。我要入红尘修行，可没空等你。哎，你要入红尘，那我就跟你一块入红尘。你去哪儿历练，我就跟你一块去哪儿历练。你啊，这凡间的规矩甚多，我要是带着你的话，怕是会惹来闲言闲语的。这还不简单？ 姐妹相称，看谁还敢闲言闲语的。娘，对不起，青儿食言了，我没能变成男子汉，没能保护好你。但是现在，我又遇见了想保护的人，为了他。 我愿意尝试做女孩子。你们有没有觉得，这老大怎么看都像是一个披着女人皮的大糙老爷们儿？如何，小爷我变成女人，是不是倾国倾城？现在，我们可以一起入红尘了吧？ 拿你没办法。